嘿，大家早，我是馒头。这次久违的，没错，我不是背架，终于换包包了。大概从刚开始爬山就是背铝架，然后中间有接触过几次登山背包，但是后来又改回铝架哦。但是因为长期背铝架，可能造成我的腰部的不适，所以最近才想说要换回登山背包。